乐圈从不缺少富二代，比如李湘的女儿王诗龄，年纪轻轻就各种奢侈品傍身。而最近林心如和霍建华的女儿小海豚也上榜了。林心如和霍建华在2016年8月1日结婚，今年1月份，41岁的林心如诞下女儿小海豚。作为高颜值的夫妻，女儿小海豚长大后也一定是个大大大美女。最近林心如参加了一次珠宝展，当场大方地拍下了一条价值3亿多的项链，加上手上价值高达1亿价值的12克拉的钻戒。林心如当场表示，这是留给女儿小海豚的。小海豚的身价已经是4亿多，大家都知道苏有朋和林心如之间是超越了普通的友谊，可能是两个人拍过拖之后又觉得不合适吧，总之没有在一起。但是苏有朋始终还是维护林心如的。苏有朋在林心如女儿出生的时候也说过要当孩子干爹的，还说了这也是我的女儿，难道这就是爱屋及乌吗？大家都知道林心如跟霍建华的女儿叫做小海豚，虽然大家并不知道这个名字的来历，但听这个名字也是满满的可爱。不过很多人对小海豚的真名都非常感兴趣，因为他们觉得由霍建华跟林心如这两个颜值很高的人生下的孩子一定在颜值方面比其他人有优越感。其实近期已经有人爆出了小海豚的真实名字，据有关人士爆料，霍建华跟林心如的女儿真名叫做霍小如，而霍建华也曾对熟人透露过，他之所以会给女儿起这样的名字，就是因为他在家里面也是这样叫林心如的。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霍建华真的很爱林心如，否则也不会用如此亲密的称呼。